导演，灯都不好了。那行，咱们开拍吧。好，来，演员呢？女演员呢？金茹，起来了，开拍了。金茹，起来了。导演，我觉得吧，你永远叫不醒一个装睡的人。是吗？丁。妈呀，热死了！把我睡了。你永远不要低估夏天空调的能力。来，开拍。丁，这把空调吗？不好意思，导演，我按错了，我开开啊。丁。